这样有意思吗？你又出现了，他们都不懂我，不懂我的苦心。哎，算了，不管他们，你来的正好，来，给我喝一杯。哎，我说的是你。我？没想到长大了我如此蠢笨。大胆！你知道你在跟谁说话吗？你就是我，我就是你，别一副老子对儿子的样子。我以为你早就预料到今日的困境，却没想到刚遭受到几句非议，就躲在这里借酒浇愁。若是以后，你最相信的人，最信赖的人，都不能理解你，甚至背叛了你，你又该如何？我以为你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，知道将要面对的是什么，你知道最坏的结果是什么。你知道任何事情都不可能阻止你的决心，你知道自己将要做什么。我知道，我什么都知道。